偶尔成员陈盈优拥有精致帅气的外貌，被誉为脸蛋天才，一举一动都受到热烈关注。而近日就有一张陈盈优在车外50米的画面引起讨论。只见在远处的陈盈优，太平洋宽肩，修长身形，一双大长腿一览无遗，183公分的惊人比例，让众人看了惊呼声连连。照片一出，立刻在网上掀起热议，许多网友纷纷惊叹直呼：50米外看过去，画质虽然很差，但都能感觉到超帅，比例真的非同凡响。如果是陈盈优，那倒也不意外，100米看也都是帅的。陈盈优真的太完美了。